我曾经一直在思考，时尚为何物？到后来，却渐渐忘了，只是渐渐养成了一种习惯，在周遭的世界里，不断寻找可以感动自己的东西。我总是试着去想象一些生活物件中散发出来的气息，想象着自然界的生机和生命的律动。想象着时间的停留。